6岁女孩误闯虎山，护栏外的旅客惊恐大叫，而凶猛的老虎正悄然逼近。女孩究竟是谁家的孩子？她又因为什么掉进了虎穴？懂事乖巧的秋秋已经连续吃了3天面包，本该是尽情玩耍的年纪，她却只能陪着爸爸工作。昏暗的放映室让人喘不过气来。阿满是电影放映员，他得时刻守着岗位，1日3餐只能靠面包凑合。大人可以忍受，小孩子却经不住这么折腾。看着秋秋瘦削的脸，阿满决定带他出去吃饭。可就是一顿饭的时间，电影院里出了大麻烦，屏幕上白茫茫一片，观众嚷嚷着退票。经理赶紧找回阿满，这才解决危机。因为这次教训，他再也不敢把女儿带在身边。这晚又轮到阿满上夜班，他叮嘱秋秋，一个小孩要勇敢，要坚强，要……我要妈妈。哎，你妈妈出